防疫平安了、哦、哈，平安平安健康哈、哦。这内底有两个快筛，搁一个酒精哦哈，哈，等于爱常常喷哦哈。贴心的提醒民众要记得常喷酒精，做好防疫。为了协助弱势居民做好防疫工作，台北市议员游淑慧与内湖警友会主任，同时也是鸿明建设董事长陈启宏，捐赠防疫物资给弱势民众，首站就来到内湖区周梅里。其实从去年到现在，我们一直发现在弱势的民众，他的防疫物资 确实是不足的。譬如说，哎，有这个中低收入，他口罩会一直重复使用啊，舍不得买酒精啊，然后现在又加上快筛，对他们的负担也是一笔沉重的这个额外支出啊。虽然市政府每一户有补助500元啊，可是他也知道说快筛可能是接下来两三个月都要持续去做的，所以我们就媒合了这个善心的企业家啊，然后他愿意捐赠给这个中低收入户。那中梅里是属于内湖比较弱势的一个里哦，因为它过去是靠近这个垃圾的焚化炉啦、掩埋场等等的，所以这边需要帮忙的人比较多。我们第一站就先从这个中梅里开始，我们之后还有继续在媒合一些，然后除了弱势的以外，我们也希望就是针对幼儿园。哦，幼儿园的老师们，因为我们知道小朋友根本没有打疫苗，现在5到11岁有打，可是5岁以下的还是没有打，所以幼稚园又变成老师很重要，里面的教职员很重要，所以我们也希望再继续媒合更多快筛，送给这些幼儿园的教职员工，因为他们健康就是小朋友健康。第一个，现在抢货也很难抢嘛。那第二个，我们正在统计需求，在跟教育局还有就是其他的里去了解，说到底需求量有多少，然后我们再来去媒合这样子。因为哈，现在疫情的关系，其实快筛剂是每个人必备的。但是哈，这个坦白讲，如果一般的家庭收入多了一笔支出啊，而且单价都不便宜，那其实会造成里民的负担。我想说，因为都是住在内湖区，那看我们就是来周梅里这边，是希望说让有需要的里民，那让他减轻他的负担，也可以那个让大家一样，就是随时的检测，那让这个疫情哈能稳定下来，那这是我们最重要的。那也希望说这个快筛剂能价格再降低一点。这真的比便当还贵啊，市面上卖的比便当还贵。那这个是我觉得诉求最重要的是这个，因为这个已经造成市民的负担了。那这个政府可能还没想到这一点，我觉得那个市面上 7 卖180，那这个180是不用排队的，但是100块要排队。其实问题点在于这个100块是没有税金的问题。那到市面上是否可以把那个180也免税，然后让它就是价格比较相近，大家就不用排队了，都买得到便宜的。因为真的是生活的负担。那在这里还是祝大家每个里民身体健康，每个里都几百份几百份。哎，对。学校，然后您大概总共捐出了多少了？应该有3-4千了。哎，对。捐赠给中梅里的快筛试剂与酒精总共有250份，将发送给里内低收入户以及独居长者与瓜居弱势。里长邱丽玲感谢陈董事长与游淑慧议员的善心义举，关怀里内弱势民众。今天呢，真的非常感谢我们这一次这个防疫关怀的活动啊。其实我们中梅里真的是很需要这样的资源啊！各位知道，我们中梅里就是老旧社区，住了很多弱势的家庭、中低收入户，还有一些独居的长辈啊。各位还知道，我们还有一个瓜居哈、啊，我们社福中心主任哈、啊、也是时时的关怀哈、啊。那这有住了10几位长辈们哈、啊，那他们都是很需要我们随时来给他们帮忙啊。包括这次疫情，也有长辈确诊。啊，那我们就要赶快给他准备快筛剂，还有就酒精啊，还有一些物资啊。那这些可能是政府都没有想到的事情啊。其实，在我们基层上，我们真的很需要这样的资源啊。所以这次非常感谢陈总，还有我们啊游淑慧游议员啊，大力的协助啊，能够帮助到我们里内的一些弱势的家庭啊。这次我真的在这里要大大感谢这两位贵人相助。
啊，让我们这一次能够很顺利的能够把这个事情能够做好，防疫的工作做好啊，未来哈还盼望有更多的善心人士哈来协助我们周美里啊，照顾我们更多的啊长者。谢谢，在这也感谢陈董，谢谢游议员，谢谢，谢谢的捐赠啊，董事长还包括说周美里的邻里的志工，因为我们知道邻里志工他都要去发送这个防疫的物资通知讯息，所以其实他们染疫的这个风险也比我们正常的里民高，所以这次除了这个我们弱势的民众以外，还有这些为里服务的志工们，对，陈董事长也有捐赠。尽管疫情冲击你我生活，但企业善心人士携手民意代表，透过捐赠防疫物资、分享关怀、传递爱心，期盼在全民努力防疫之下，早日恢复正常生活。记者林习慧台北报道。